学艺术学院表演系学生苏墨雪将在毕业后正式签约 CSS 服装设计公司，成为 CSS 最年轻的形象代言人，可以说是出道即巅峰。好，今天结束了，谢谢大家。姐姐，我求你了，你看我从来都不求你办事，就这一次好吗？我哪有时间去呀、都跟我朋友说好了，不去我多没面子。那求你了。你俩干什么？拉拉扯扯，不像话。慢点。苏小姐，您连自己的姐姐都下药，真棒。白捡便宜的事儿，就别那么多废话。哎，苏小姐，我送送你。哎呀，请你吃饭。他怎么样？请我吃饭。变态，臭流氓，看我一会儿怎么收拾收拾。你个臭女人，我看你往哪里跑。这吃了什么呀？十香软筋散吗？哎呦我天哪！你谁啊？我问你是谁啊？不是，这是我的房间。这是我的吧？你快点出来吧！我警告你啊，你再不出来，我要报警了。帮我叫个女服务员上来，打扫卫生。嗯，快点。林先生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？那边有个女孩喝多了。你把她身上的湿衣服送上去烘干一下。好。
这是我的房间。不是吧？我昨晚不会……哎，醒了，喝杯早茶吧，醒醒酒。哎呀，那个，昨天真是喝多了，见谅见谅啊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站住！有没有人告诉过你，做人得有点责任心啊？是，昨天的事儿确实不好意思，但是我觉得吧，这事儿你也不吃亏呀。那实在不行的话，不然我还你一次，这样是不是就扯平了？你这么主动，我当然不会拒绝了。啊，我们现在年轻人喜欢玩点新鲜刺激的，你要不要来试试？是什么新花样？你先坐下，坐下，我们慢慢说啊。坐下。把眼睛闭上。不是，我前段时间看了个视频，那个视频可有意思，不过你好像不感兴趣哈。然后呢？然后你把手背在后面，手背在后面，这样吗？对。等会儿啊，开始，准备好了吗？马上就好。完美。然后呢？没然后了呀。这个呢就叫猫鼠游戏。拜拜，后会无期。哦，对了，看看我还少一件事儿啊。够紧的呀！嘿 ，Siri。嗯哼。呼叫严峰。正在给严峰打电话。哎，喂，林总。马上过来一下。好，马上来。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金燕，林总，哎，您这是被打劫了？赶紧给我解开！这是我买的，我买的，别怪罪我。龚总。
人呢？那女孩呢？你就是那个胶棒男？是他干的。好啊，再狡猾的兔子怎么可能跑得出熊鹰的立场？不是大哥，我钱都给你了，这光天化日之下再这样我喊警察叔叔抓你了。那你可要和我解释解释那100块钱怎么回事。什么怎么回事？不要在这胡说啊。哎，干什么呀？昨晚的事两清了。神经病！你去客房中心调查一下他个人信息，我要他全部资料。就是他把你绑起来的？算是吧。这件事不要和任何人提起。好的，林总。狡猾的兔子。舒服吧？妈，你真幸福！你看我爸对你多好呀，我以后也要嫁这样的男人。我回来了。司慕雪，回来。姐姐，不是说好今天是要跟一家谈论婚礼的事吗？怎么一晚上都没有回来呀？刚刚少卿打电话来说婚礼取消了。我为什么没有回来？你不知道？要不要我去酒店调调监控录像，好好帮你回忆回忆？你怎么跟你妹妹说话呢？啊，夜不归宿你还有理了啊？你看现在成什么样了？行了，孩子生这么大气干嘛？既然一家取消了婚约，那这事儿就从长计议吧。现在这样子情况啊，嫁过去万一出什么事儿，咱们更难交代。丢人现眼，白养你了。您嫌我丢人现眼可以跟我断绝父女关系啊？我稀罕你了是吗？刚好你还能落下个抛妻弃女的名号，多长脸面呀。少卿，昨天晚上的事儿。墨雪，我可以接受你的任性，但和别的男人在酒店一整晚的事，我不能接受。不是，你能不能出来，我当面解释给你听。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你还想解释什么？电话里说不清楚，今天晚上8点老地方见。好吧。苏墨雪，你根本就配不上少卿，就算没有昨天晚上的事儿，他也不会和你结婚的，因为我已经有了他的孩子。你不是说我喜欢和你争吗？只要是属于你苏墨雪的，无论是什么，我都要抢过来。你说是他的就是他的。你说什么？我今天约了少卿，现在要补觉了，出去把门给我带上。妈，
约少卿见面，她好像怀疑我怀孕的事儿了。如果让少卿知道孩子不是她的，那我这个金龟婿可就钓不到了。瞧你这没出息的样，事情还没开始呢，就先自乱阵脚。这小丫头再猴精，也逃不出咱们的五指山。这是你要的东西。苏墨雪，苏振宇的女儿，是咱们集团那个苏振宇吗？没错，苏振宇他有两个女儿，一个叫苏墨雪，还有一个叫苏丽丽。两个人都是艺术学院学表演的。难道是他？哦，不过据说苏墨雪在学校的名声不怎么好，经常去学校附近的酒吧喝酒，夜不归宿，还差点被学校开除。爱喝酒，夜不归宿。哦，对了，林总，董事会刚刚发布条新的规定，说新任董事长必须得是已婚。哎，依依为了逼我结婚，真是无所不用啊。林总，要不我帮您安排个相亲？没事，你准备准备，明天你就跟我去苏家提亲。苏家？苏墨雪，嗯，这就他这履历，老爷子不会同意的。资料是人写的，外边不也有人传我的坏话吗？这不一样的。我可给你提个醒啊，我要是结了婚，这总裁的位置也就空起来了。明白，林总。对了。你替我盯着他，没问题，我现在就去。不要脸，到现在还不死心。我不要脸，我跟您比起来也是小巫见大巫吧，至少我没有背着男朋友勾引自家姐夫。姐姐，对不起，我知道是我对不起你，但是我真的爱少卿，我和他已经有孩子了，求求你放过他吧，你跟他在一起只会伤害他。我伤害他，我只不过是夜不归宿，要不要我帮你回忆回忆是怎么回事？苏墨雪，你还是承认了。你还是不相信我，那我承不承认还有什么意义吗？您都是要当爹的人了，还是多关心关心别人吧。我今天找你来呢，就是想告诉你，我已经有新的男朋友了。少卿，如果你不想要这个孩子，我可以把他打掉。不行，墨雪，既然这样，那我们就彻底分手好了。不过我想，你的新男朋友应该也不会这么容忍你吧？我的事